產版奇幻亦完 ，BB 變垂死白。現在他一點免疫能力都沒有的，任何一點小小的感冒的那些病毒都可以隨時隨地要他的生命。7個月大嘅浙江 BB 蕊蕊出世嘅時候肥嘟嘟好可愛㗎，但而家成個老人家樣，全因為一支卡介苗針。舊年10月，婆婆抱佢去到衛生院接種卡介苗。大概1個星期之後呢，全身是出現皮疹的，然後我們是以為是濕疹，跟住淋巴腫大、肺部感染，家人抱佢去到上海醫，花咗幾十萬人民幣，但醫院話卡介苗病毒已經擴散到全身，冇康復機會，只能夠用激素同抗生素維持生命，但最多只能夠活到15歲。上海公共衛生中心一住院1天費用都要幾千塊錢，我們都是打工的，哪有這麼多錢去看了？只有回到這裡來。當局指疫苗同醫護人員都冇問題，蕊蕊有異常反應，因為有先天性免疫缺陷。但家人話，上海專家懷疑係同打針太深或者劑量過多有關，一定會追究。